嗨，我是一本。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一个简单操作的网赚方法。你不用露脸，不用拍视频，只需要简单的复制粘贴，就可以做出一个属于自己的视频，上传到 YouTube 赚取被动收入。影片的前半部，我会给大家介绍一个频道的类型，然后看一看这个频道每个月到底能够赚取多少美金。接着呢，我会手把手教你制作一个这种频道的影片。看到影片的最后，你就会知道怎样可以每天只需要花不到一个小时的时间就可以增加你的收入。Bun Channel 是一个讲关于 YouTube 赚钱以及网络赚钱的频道，如果你感兴趣的话，记得一定要订阅这个频道，并且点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 YouTube 才会通知你，你就不会错过任何一个帮助你赚钱的机会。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频道，叫 Soothing Relaxation， 频道如其名，专门提供放松的音乐视频。在2014年尾创建这个频道，你看他刚上传不久的影片都是几十万和上百万的观看次数。我们再打开他的影片来看一下，基本上这个视频只用同一张图片，然后声音的话是不停的一个音乐回放。我们再打开另一部影片来看，也只是同一个视频不停在播放，然后这个音乐听起来啊，让人感觉特别舒服，就比较适合一些比如说你户外运动啊，或者是你跑步啊、做瑜伽之类的，去听放松身心的一个音乐。我们看这个视频总长9个小时，这个人把原来只有几分钟的视频通过编辑剪辑把它居然做成了一个连续播放9个小时的音乐。那你讲这种音乐谁来听呢？现在有很多人在连续的工作、学习、打坐、冥想，这个时候都喜欢听这种旋律简单连续播放的音乐。有些人就打开了电脑或手机的音乐放在那边，他就去睡觉或者去做其他的事情，但是广告还是会产生的。这种音乐的播放时长都是非常的可怕的，而且它的点击次数啊、使用的场景啊非常的多，所以说这种音乐视频的广告收益会比其他的类型的视频来的更多。我们就来算一下这个频道每个月可以赚多少钱吧。近一个月它有7700万的观看次数，如果说你1000次观看有2美金的广告收益的话，那这个月它总共赚了大概15万美金。我相信他的实际收入会更高，因为他每一次的观看时间都会比较长，应该会有更多的广告收益。好吧，我们不要只说头部的例子，我们也举一些中型频道的例子。这个频道的影片是韩国流行音乐的钢琴音乐，近一个月有140万的观看次数，大概赚了1400×2美金，等于2000美金。然后再看这一个中小型的频道，也是制作放松音乐的，近一个月有448千的观看次数，赚了448×2美金，等于大概900美金。而他最热门的视频就是这个阅读和学习音乐，整个视频就只是一个正在温习功课的孩子不停的播放。再举一个小型频道的例子，这个频道制作冥想音乐的视频已经停止更新7个月了，但是近一个月还有147千的观看次数，每个月还可以赚147×2美金，等于大概300美金的被动收入。可能你之前已经有看过很多部不用露脸、不用拍视频的影片，描绘了一幅很美丽的画像给你，可以很简单的在 YouTube 赚钱。但是我这一部影片会比较现实一点，我要让你们知道现实是残酷的。如果你一开始就用不对方法的话，你做出来的影片就只是做给你自己看而已，除非你自己把链接分享给你的朋友，他们才看得到你的影片。容易做的东西伴随着来的就是很大的竞争。那我们要怎么在竞争中脱颖而出呢？你要做好两样东西，第一就是让观众可以搜寻到你，第二就是让 YouTube 了解你。怎么样才能做到这两点呢？那就是频道内容的垂直度和关键词优化。频道内容的垂直度是你的利基 niche， 是你要专注的音乐题材，可以是餐厅背景音乐，可以是宝宝听后会聪明的音乐，也可以是睡觉的音乐。关键词优化就是你要找的那些搜索量大、竞争度小和有相关性的关键词。我在这一期影片有分享过一个工具TubeBuddy， 可以收集竞争对手的关键词，看每个关键词的分数和排名来设置你的关键词。打开 TubeBuddy， 我们搜寻心灵音乐，这个关键词有32分，每个月有57千的搜索量。我们来这个通用标签的地方看有什么标签可以用。那我们就试一下冥想音乐，这个关键词有39分，
每个月有26000的搜索量。我们再试一个治疗音乐，这个分数会比较差，只有18分，每个月也只有950的搜索量。所以治疗音乐并不是一个你应该用的关键词。下一个，我们尝试放松音乐，我们先试简体字的放松音乐，有38分，每个月有5000的搜索量。我们再试繁体字的放松音乐，有27分，每个月有31000的搜索量。所以说中文的关键词，我们需要试繁体字和简体字的差别。好像这个例子的话，我就会选用繁体字的放松音乐。我们再找找看有什么长尾关键词来提高我们被搜索的机会。放松音乐读书有82分，我们可以用这个长尾关键词。如果你看完这部影片觉得还不够的话，可以在下面的描述栏参加一个70分钟的免费培训，教育你如何运营 YouTube 频道。那要如何制作一部这样的影片呢？很简单，我们现在分3步骤：第一步找音频，第二步找图片或者是视频，第三步合成。首先，我们需要找到无版权的音频，这三个频道都是提供无版权的音乐，你可以来这里找你要的音频。这边可能需要花一些时间去找你要的音乐。我现在就教你们一个懒人包的方法，就是在 YouTube 找知识共享版权的影片，复制他们的音乐。可以说大多数在 YouTube 的类似影片都不会使用侵权的音乐，要不然他们是不能通过 YouTube 广告获利的。知识共享版权的视频你可以拿来进行再加工使用，理论上来讲，你把这些共享内容下载下来再上传都是可以的。第一步找视频，接下来我会用手机荧幕来演示如何用手机来制作，因为一直以来我都是用手机拍片和剪片的。我们在 YouTube 上搜索睡觉音乐水声，点击右上角的搜索过滤条件，然后选择知识共享。现在显示的影片都是你可以拿来用的，我就选择这一部影片。我会用荧幕录影的方式来录影这一部影片，然后用剪映来提取这部影片的音乐。由于时间的关系，我之前已经录好了，音频找完了，然后第二步是找视频或者图片。我通常都会用 Pixels 里面的图片或者是视频，都是无版权的，就是你可以商用也可以自用。既然是水声，我们就搜索流水吧，这个好像不错，我去下载这个吧，然后再多选一个，那我就选这个好了，下载。现在第三步就是合成影片，我们打开剪映，点击开始创作，然后选择刚才下载的两个视频添加。由于这个视频只有 14.5 秒，太短了，我需要复制几次让它变得更长一些。现在可以加入音频了，点击音频，然后点击提取音乐，我选择之前已经下载好的视频，仅导入视频的声音，这样就合成好一部音乐影片了。我们再检查一下，我们看到音乐还长过视频，那我就再继续复制视频，直到音乐的长度好了。好了之后就可以确认导出。现在我们可以上传影片了，打开 YouTube， 登录到你频道的账号，然后点击在下面的加符号，上传视频，选择你刚刚合成好的影片，然后点击下一步。在这里你要放标题和说明，你要放入之前已经做好功课的关键词。放好之后就点击下一步，这个选项你要选不，内容不是面向儿童的，然后再点击上传，就开始上传了。好，大家看我的操作是不是很简单呢？又不用出镜，又不用拍视频，音乐是免费的，图片和视频素材也是免费的，那不是人人都会去做了吗？事实不会是这样的，可能有些人会心动，因为这个操作好像真的是很容易，又可以赚到钱哦。但是他们还是不会行动的，无非有这几个理由。第一呢，他们就会说我没有什么内容可以分享啊。第二，我还是不会啊。第三，我还没准备好，让我先把剪辑软件学会才开始吧。第四，我万一做不好呢？总之就是有10000个理由，就是没有行动。如果你怕没有内容可以分享的话，可以先去看别人同样的题材是怎么做的。如果你还是不会的话，可以看我这一部影片教你如何创建频道，看我这一部影片教你如何用手机剪片，再看我这一部影片教你如何上传影片到 YouTube。 最后什么呢？做就对了，做出第一个影片上传到 YouTube， 不管质量好不好，就是距离成功的第一步。
然后坚持每天制作一部这样的影片，持续一段时间，人家就是把这么简单的事情做了好几年。你看这个频道已经做了很多年，你看他每天每个月都更新很多的影片，人家有这么一个持之以恒的精神才能得到回报。如果你们想做一个类似这样的频道，当然也就是要持之以恒啊。那好，现在轮到你讲了，你要开始一个音乐频道赚钱了吗？现在就留言告诉我吧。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别忘了为这个影片点个赞，然后点击这个 logo 订阅这个频道。我们过几天再见，拜拜。